你知道在地球上生存了上亿年的动物是什么吗？你以为恐龙真的全部灭绝了吗？你知道吗？在人类没有出现之前，地球上曾经发生过5次生物大灭绝的事件，其中恐龙就是在地球的第5次白垩纪生物大灭绝中消失的。每一次生物大灭绝都会导致地球上约80%的物种永远消失。然而我们人类出现后，只能通过一些化石去了解曾经生活在地球上的那些远古生物。然而让人震惊的是，在科学家对古生物化石的研究中，竟然意外发现，其中一些几亿年前的动物，直到今天为止，可能仍生活在地球上，只不过数量稀少，一直没有被人类发现。今天这期视频，黑土就为各位领导找出了世界上至今仍然生活在地球上的10种远古生物，带各位领导一起认识一下这些古老的动物。大家好，我是黑土，喜欢这类视频的领导，劳烦您帮忙点个赞支持一下，记得长按点赞3秒，给黑土个霸气鼓励，谢谢。好，第10个，喙头蜥。喙头蜥也叫大蜥蜴，这是一种生活在新西兰小岛上的一种特有的爬行动物。虽然它们的外形与蜥蜴类动物非常相似，但它们实际上并不属于蜥蜴类，而是独立的一个物种。喙头蜥的起源最早可以追溯到大约2.5亿年前的三叠纪时期。在这个时期，地球上的大陆还没有被分开，陆地板块都连接在一起。现代人类称当时的大陆为盘古大陆。曾经的地球霸主恐龙就是在三叠纪时期出现的，也就是说，喙头蜥出现的时间可能比恐龙还要早。这种动物很有可能已经在地球上生存了多达2亿多年，直至今日，它们仍存在于地球上。现如今，它们仅生活在新西兰的一些小岛上，它们的体型要比普通的蜥蜴类动物要大。喙头蜥的最大体长可达80厘米，体重大约仅为2斤左右。它们喜欢活动在一些洞穴中，主要以一些昆虫和一些软体动物为食。这种蜥蜴的体温可能是所有爬行动物中最低的，它们一天的体温都在5到11度之间，而大多数爬行动物的体温都在20度左右。过低的体温导致喙头蜥的新陈代谢减慢，也正是因此才会使得它们的寿命长达100多年。好，第9个，鳄鱼。鳄鱼想必各位领导都比较熟悉，它是地球上现存体型最大的爬行动物。然而很多人不知道的是，鳄鱼其实也是一种非常古老的远古生物，它们的祖先与恐龙生活在同一时期，距今它们可能已经在地球上生存了约2亿多年，而且它们的外观至今为止与远古时期的鳄鱼除了体型并没有太大的差异。比如生活在白垩纪晚期的恐鳄，这种鳄鱼的体长可达10米以上，体重估计可能超过了8吨以上。这种大型鳄鱼与恐龙生活在同一时期，并且它们还会以一些小型恐龙为食。人们根据化石发现，远古时期的鳄鱼与现代的鳄鱼从外观上几乎没有太大的差距。除了恐鳄，还有一种生活在白垩纪早期的一种名为帝鳄的大型鳄鱼。这种鳄鱼生活在距今约1.1亿年前，它的化石发现于撒哈拉沙漠。在1.1亿年前，撒哈拉沙漠其实并不是现在的这个样子，在当时这里可能还是一个热带平原，上面散布着湖泊、河流以及各种植物，是一个非常适宜动物生存的地方，而帝鳄可能就生存在这里。第8个，皱鳃鲨。这是一种分布于大西洋和太平洋的一种深海鲨鱼，它们通常都生活在靠近海底水深500到1500米的区域。这种鲨鱼的起源可以追溯到距今大约3亿年前的石炭纪时期。在这个时期，地球上出现了大规模的森林，当时的气候温暖潮湿，使得地球上的植物得到了大规模的生长。我们现在所使用的地下煤炭，很多就是在这个时期的植物所形成的，也正是因此，人类才将这一时期称为石炭纪。而皱鳃鲨的祖先很有可能就是在这个时期就已经出现在地球上的。通过动物学家对皱鳃鲨的研究发现，它们的身体内具有很多原始的解剖学特征。这种鲨鱼的体长可达1.9米，由于其多数都活动在较深的水域，比较少见，因此想要深入观察的难度相对较大。所以至今为止，人类并没有完全了解皱鳃鲨的所有信息，多数人只知道这种鲨鱼长相怪异，并且极其罕见。第7个，三眼恐龙虾。这是一种生存能力极强的物种，三眼恐龙虾也叫蝌蚪虾，这是一种分布于世界各地的一种后虫，在我们国家的黑龙江以及南方的一些水稻田中都有分布。这个家伙最早出现在距今3亿年前的石炭纪时期，跟远古时期的三叶虫有一定的联系。之所以说它们生存能力极强，是因为这个家伙从石炭纪出现至今，它们经历了地球上的3次物种大灭绝。要知道，在地球上曾经发生的每一次生物大灭绝事件，都会导致全世界大约80%的物种灭绝死亡，而三眼恐龙虾这个物种竟然连着3次都没有被灭绝，并且完好的延续至今。它们的种群还广泛分布于世界各地，生存能力极强。这种三眼恐龙虾的体长最长可达10厘米。之所以被称为三眼恐龙虾，是因为这个家伙长有3只眼睛，并且它们经过了恐龙时期并没有绝迹，因此才被称为三眼恐龙虾。
更让人意外的是，这个家伙至今为止，它们的外观完全没有进化。也就是说，现在我们看到的三眼恐龙虾与生活在距今约2.5亿年前三叠纪时期的三眼恐龙虾的外观是一样的。更强悍的是，这个家伙的寿命虽然仅有90天左右，但是它们的治愈期至少可达25年。也就是说，它们产下的卵只要保持在干旱的环境下，等到25年后再将它们的卵丢到水里，它照样可以正常孵化，非常强悍。第6个，七塞曼。七塞曼也叫七星子，它比恐龙更早出现在地球上。距今，它们已经在地球上生存了约3.4亿年的时间，并且外形基本没有太大的变化。在全世界，人类已知的七塞曼的种类大约有30多种。其中有一些七塞曼主要以浮游生物或者泥土中的有机物为生，而另一种则是靠寄生，利用嘴巴吸附到其他动物的身上，吸食血肉为生。特别是吸食血肉的七塞曼，它们的嘴巴非常恐怖。这种七塞曼的嘴巴呈圆筒形，并没有上下颚，看上去整个口腔与人类的眼睛非常像。在这个圆筒状的嘴巴里布满了锋利的牙齿，它们就是利用这些牙齿牢牢地吸附到其他动物的身上去吸食血液。在这个过程中，它们的喉咙里还长有一种腺体，可以向外分泌抗凝血剂，以此来防止猎物的血液凝固。一旦被这个家伙咬伤，大多数动物都很难甩得掉它们，因为七塞曼会利用满嘴的牙齿牢牢地扎进猎物的肉里，任凭猎物剧烈摆动，也不会轻易将其甩掉。只有当七塞曼在宿主身上停留几个小时之后才会离开，非常可怕。好，第5个，大鲵。大鲵就是我们俗称的娃娃鱼，你知道吗？娃娃鱼其实是一种非常古老的远古生物，它们的起源可以追溯到距今约3.6亿年前的泥盆纪时期。这个家伙很有可能已经在地球上生存了上亿年，它是世界上最大的两栖动物之一。成年娃娃鱼的体长最长可达2米以上，它们一般都栖息在一些海拔100米以下的溪河、深潭内的岩洞以及石头洞穴之中，在我们国家的大部分地区都有分布，不过数量非常稀少。娃娃鱼虽然看上去并不可怕，但实际上它们非常凶猛。要知道，野生的娃娃鱼在它们的栖息地内属于顶级掠食者，它们的牙齿虽然不大，但是非常尖锐且密集。娃娃鱼的咬肌非常发达，猎物一旦被它们咬住，通常都很难逃脱。它们进食的时候嚼都不嚼，就会将猎物整个吞下。再有就是这个家伙即便是1年以上不进食，仍可以存活，生存能力极强。好，第4个，枪鲫鱼。这种鱼可能已经在地球上生存了4亿多年。最早的枪鲫鱼化石是在19世纪被人类发现的，当时科学家认为这种鱼在白垩纪末期就已经灭绝了，但是直到1938年，人们又在非洲南部近岸重新发现了这种鱼，才得知它们仍存活于地球上。枪鲫鱼分布于印度洋的深海中，这种鱼的体长可达2米，体重可达180斤，它们的生长速度极为缓慢。雄性的枪鲫鱼通常到了60多岁才会达到性成熟，雌性枪鲫鱼一次怀孕可持续至少5年的时间，并且它们的寿命可能接近1个世纪。在很多人看来，这种鱼无疑是一种非常稀有的物种，但让人意外的是，在枪鲫鱼活动的区域，当地的渔民曾一直将这种鱼晒干食用，直到科学家发现并对其进行鉴定之后，这种远古鱼才被保护起来。好，第3个，马蹄蟹。马蹄蟹也叫后，这种动物的祖先出现在距今约4亿年前的泥盆纪时期，当时的地球上还没有出现恐龙，原始鱼类也刚刚问世。然而这种马蹄蟹在这个时期就已经出现，一直延续至今，并且至今为止，它们的外观仍保留着原始时期的相貌。现存的马蹄蟹多数都分布于亚洲沿海和北美沿海地区，在我们国家的广东、广西、福建等沿海海域也有分布。这个家伙最吸引人的地方，其实并不是它们的存活时间，而是它们的血液。马蹄蟹的血液中含有铜离子，在它们的血液中含有浓度约为每升50克的含铜蛋白质的血蓝蛋白，因此马蹄蟹的血液是蓝色的。它们的食物主要以一些小型甲壳类动物以及小型软体类动物为主，有时候也会选择吃一些有机的碎屑。对了，再有就是这个家伙还是一种对爱情忠贞不渝的物种。成年的马蹄蟹通常都是一雌一雄成对活动，雄性马蹄蟹一般都会趴在雌性马蹄蟹的背上寸步不离，而雌性马蹄蟹则会经常背着雄性四处活动。人们通常发现它们的时候，一般都是2只在一起。据说，如果人们将其中的一只雌性捉走，那么它的伴侣则会留在原地等待。如果雌性马蹄蟹不出现，雄性马蹄蟹就不会离开，相当痴情。好，第2个，鹦鹉螺。你可能很难相信，这个小家伙的直系祖先曾经是当时海洋中的顶级掠食者。它们最早出现于距今约4.5亿年前的奥陶纪时期。在这个时期，海洋曾被一种名为直鞘鹦鹉螺的物种所统治。这种鹦鹉螺的体型巨大，体长可达10米，它们游泳迅速，长有非常灵敏的触手。当时海洋里的大部分动物，只要被这种直鞘鹦鹉螺盯上，基本上是必死无疑。
直到邓氏鱼的出现，这种巨型鹦鹉螺才彻底失去海洋霸主的地位。后经过数亿年的演变，它们逐渐演化成如今的卷鞘鹦鹉螺。这种鹦鹉螺的体长最大可达26厘米，不过通常都不会超过20厘米。对比它们的祖先，属实显得有些渺小。不过别看它们的体型不大，对于一些小型鱼类来说，这种鹦鹉螺仍是一种非常危险的猎手。因为鹦鹉螺是一种肉食性动物，主要食物都是以小鱼、软体动物以及一些底栖的一些甲壳类动物为食。它们主要都分布于西南太平洋的热带海域。对于一些小型鱼类来说，鹦鹉螺仍然非常危险。好，第一个，水母。水母这种生物其实早在距今约6.5亿年前就已经出现在地球上了。在全世界，单是水母的种类就超过了250多种，它们分布于世界各地的海域。这种动物看上去好像人畜无害，但实际上它们是一种非常可怕的生物。大多数的水母都是肉食性的，它们主要以浮游生物以及小型的甲壳类动物和小鱼为食。在一些个别的水母身上还携带有毒性极强的毒刺。这个物种虽然看上去不可怕，但实际上非常凶猛。水母通常一旦遇到猎物，从不轻易放过，只要是它们有能力猎杀的猎物，水母往往都会对其进行猎杀。在马来西亚至澳大利亚一带的海面上，就生活了一种名为香型水母的水母。这种水母的毒性是世界上所有剧毒动物中最强的。香水母的触手上到处都长满了密密麻麻的毒刺，一旦被它刺到，如果没有在4分钟内得到救治，几乎是必死无疑，非常可怕。所以说在海滩上遇到这种水母，一定要与其保持安全的距离，因为一个不小心被它刺到，就极有可能丧命。好了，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觉得还不错的领导记得帮黑兔点个赞，谢谢。